Hello， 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的健康有理啊，是我主持人 Spy 跟我们的张德超张医生。Hello， 张医生你好。哎，你好。那我想问一下张医生啊，那今天呢，你来了这边呢，为我们大家观众带来什么样的有用的 information 呢？我们健康有理节目呢，主要是为大家健康来提供一些健康的资讯，从专业的角度给大家一些帮助。现在我们发现现在一些病人呢，来看了其他的一些内外妇儿的病以外，还有一个不大不小的病，但是也是对健康的危害也是很严重的一个病，叫做我们俗称叫打鼾。打呼噜，睡眠的时候它是这个鼾声啊，有的很大，有的很小，有的是把那个枕边人都睡不着觉了。没错啊，会影响睡眠的质量，这方面也有影响，对自己呢也是一个危害。它这个会引起他的呼吸道不通畅，而且会引起他的缺氧脑缺氧也影响心脏缺氧，长期缺氧以后呢，这血管就会堵塞。硬化就会影响一些脑血管的病、心血管病，会很危险，会很危险。对，有的就这么就不小心就走掉了。是这样，就是大家都千万不要以为说这个是一个没什么大不了的一个小毛病，那可能说这可能只是一个生活上的一些小习惯，它可能对它有会引起很多的并发症。大家很多人都不以为这是一个病，想不到这是一个疾病来的。对，容易忽略它，而且容易忽略的问题，就是特别要重视，而且是要引起大家警惕。好，那我们要问一下张医生了，那在中医上面那什么方法呢？一个是给他把体质调整，但他的人多数呢是一个情况，他就是很疲劳的时候，对，睡下去呼呼大睡没错，呼呼大睡，呼就是打鼾的声音它是鼾声的一个声音，所以他就容易其他的那个整个调节会差一点。那么第一个，我们就让疲劳的时候引起他体质要加强，一个加强锻炼，一个再加从一些补气的一些东西来补，比方我们很有名那个用一些那个补中益气汤来补气。他就平时他这个煲汤里用一点那个人参的黄芪再就是一些桔梗这些东西，可以根据中医式的方法来调一下，来把体质补好，这是第一。第二呢，也要做一些有些特定的穴位可以做针灸，针灸也是有帮助的，对脑部的局部的一些穴位，比方我们风池、风府、天柱，还有下面的那个影响舌头后坠的一些连泉连泉、上连泉、下连泉，我们还有一些特别的一些经验穴，还有可以教大家一些按摩的方法。对，也可以有帮助。这个大家都要。还有锻炼的方法，都是很简单的，但是希望大家坚持做，一定有帮助。好，那刚才我们也听到张医生说到这个有自己按摩的方法，对不对？那可以现在示范一下吗？对，大家跟着我看很简单。好，有3个穴位大家可以做。第一个呢，就是我们的一个合谷穴。合谷穴是大肠经的穴。合谷穴在这个虎口这个位置，因为大家可以看到，如果是从这样过来这个位置叫合谷穴。靠近骨头一点点，那个比较强一点。一般做呢要做个100次，就这样酸胀，对，它会通着这个地方的。真的这合谷穴还有一个合谷穴，上面呢它是有一个迎香穴。迎香穴也是合谷穴的手阳明大肠经的一个重要的穴位。把那个手像这样也这样揉的酸胀的，它会对呼吸道比较通畅，也是做100次，有空你多做一点，对大脑的记忆醒脑的比较好。真的，但是我刚好试了这样按一下，我真的会挺有感觉的，这样按的。对，它这个是呼吸比较通畅，就是迎香穴在鼻翼的旁边一点点，0.5公分，也这样做一做，就是这样做，做一做，但是一定要感觉胀的才有效果。对，要重而不死，轻不浮。哇，这个就反正按下去的话，不要太重，也不要太轻对，不要自己看按纸了，那不太好看了。就反正刚刚有那种酸的感觉，就 OK 了。还有一个穴位呢，是我们一个很简单，我们叫人中穴。人中穴呢也是这么，也是用那个大的拇指往上来顶，靠近那个鼻中隔的位置。如果对着那个上唇的那个地方按的那个，就不太够。往上顶一点，要用手尖这块，对，这个地方，这一点点，不要用指甲直接掐着，也会伤皮肤，会伤皮肤。对，这样往上顶，你可以拖着往上
晚上揉也是100次，虽然对打鼾有帮助，可能不太好看，不过真的挺有用的。哎，这个很方便啊，这个我觉得说，其实像很多像读大学生，他们很劳累，我觉得刚刚这样按一按就很舒服，而且可以比较清醒，比较精神，而且自己的话也可以自己，这就不用需要谁，自己可以自己。对，有些事有些很简单的东西，你不用自己按就好了。对，你也不要用很大的费用，自己可以搞定。对啊，这个是我们老祖宗留下我们的财富，也可以给大家分享。这是也是我自己慢慢总结出来一些经验。是。哎，那刚刚我听到您说，除了刚才几个按摩穴位的时候，还有一些运动方面的。对，运动方面就是我们要做那个可以做简单的4块钱8块钱买一条绳，那个跳绳的。跳绳可以在家练一练。这个东西也很简单，也场地也没有很大的限制。有一点空地，有点。就可以做了，但是做呢是要做2组，一组呢是以自己的体力和耐受力为准。比方你第一次可以跳100次、50次，累了你就停下来，不要勉强。再休息个3分钟、5分钟，再做第2次，还是最好是同样的数量。因为跳绳呢你是着用于腿，运动在腿呀，腿手都运动，但是着用还是脑。它这个督脉可以通了，督脉可以通了，人督脉可以通了以后，它对那个打呼噜也有很大的帮助。这个我还是真的是第一次听说，跳绳会对打呼会有帮助。对。好，刚刚我们张医生为我们讲解了一些按摩穴位，还有一些强身健体的方法。那我还是要提醒各位呢，就是说，如果你们觉得自己身体有问题的话呢，那还是要去看看医生的，让医生帮你调养一下，对不对？对有些中药和一些针灸的治疗都非常有帮助。好，对，没错。那如果各位有什么问题呢，欢迎来寄信我们的myTV8的邮箱啊，或者呢也可以联络我们的张医生，那我们会有专人为你解答一些关于健康方面的问题。好，非常感谢各位观众收看本期的节目，那下次同一时间请继续留意我们，谢谢。